生于山东菏泽的农民歌手朱之文，自从成名以后，商演不断，名气也是越来越大。回望朱之文成名之路，其中的酸苦也只有自己最清楚。根据相关媒体透露，农民歌手朱之文每年的收入高达近千万，这和朱之文在没有成名时每年几千元的收入发生了巨大变化。这就是明星与农民的差距，也实属正常，家庭条件也是改善很多，因此也有了许多媒人为朱之文儿子提亲。大衣哥有一个儿子叫朱小维，现在也有20岁了，看样貌还真不错，只不过一直没有对象。大衣哥为此事也是气坏了，在众多媒人的介绍下，终于有一位姑娘看上了朱小伟。这姑娘是其他村的，长得眉清目秀，身材匀称，实属美女。据悉家庭条件也是不错，婚礼关键的地方在于彩礼。那么身为农民歌手的朱之文为儿子花了多少钱呢？根据大衣哥朋友爆料，这门婚事算是定下来了。